张开嘴辅助。2. 习惯性张口呼吸，有些人比较劳累，习惯性的张嘴睡觉。如何判断是否是习惯性张嘴呼吸呢？在病人睡眠时，帮他轻轻把嘴抿住，看是否能继续入睡。如果能继续睡眠，那么是习惯性张口呼吸；如果不能继续睡眠，那么是呼吸困难。3. 鼻炎，可能是由于鼻炎引发的鼻塞，导致晚上睡觉无法通过鼻子正常呼吸，严重时可出现睡眠呼吸暂停，所以要尽量保证鼻腔气道的通畅，就医控制鼻炎症状。那么张嘴睡觉有哪些危害呢？1. 长期张口睡觉会变丑，睡觉时长期的张口呼吸会导致人脸上下颌骨发育畸形，造成龅牙或者牙齿不整齐、小鼻、上唇上翘、下唇外翻等，所以爱美的你一定要戒掉这个习惯。2. 引发口腔疾病，鼻腔黏膜上的绒毛对空气有湿润、阻挡病菌的作用，而用嘴呼吸使口腔黏膜干燥，容易造成细菌滋生，引发口腔内的疾病。